一分钟带你看新球拍。今天收到的是李宁已经上市的 A X60，整体配色以珠光白跟蓝色，还有黄色和银色相间为主，散发仙气迷茫的小姐姐气息，感觉小姐姐小妹妹都会喜欢这支球拍。这次有加入高密度减震系统跟机翼稳定系统，搭配上 6.8mm 软硬适中的中管，让整体的稳定度跟控制度更加提升。然而这次的脚锥呢，还是维持一样是红白配色，据说接下来好像都是这样的设定。不过这并不影响整支球拍高颜值仙气弥漫的特色。这次只有一个 4U 的规格，握把是 G5， 耐磅程度呢在30磅，定价在6800块，是属于比较亲民的定价。而平衡点的部分呢，来到了比较亲民一点的298左右，是一支非常适合女性球友的高颜值新球拍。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以球迷来带你看更多新球拍。